喝过羊水的都知道它是无色无味的，可你良心肚子里却没有羊水，只有世间独一无二的天地本源。因为你的老妈是当今世上的唯一女帝，你身为弟子本可以躺平摆烂，结果天降系统与你绑定，宿主身为弟子必然要躬身造化，异于常人，请宿主完成任务目标，半个月内打破淬骨极境，任务奖励无垢剑心。所谓心，并不是单指心脏，更多的是一种心境和意境。拥有无垢剑心，便能对剑道具有最纯粹的感应与体悟，进而化意为境，斩万物于无形之中。尤其是对剑修时，甚至可以直接操控对方剑意，反戈一击，这是世间最可怕的手段之一，无人能防。看到这些说明，你心里乐得不行。系统给的东西果然没有简单的，不过在这之前，你要先把之前的奖励给领了。你可没有忘记自己上一次的任务奖励是两个，只是融合一个吞天魔功，就让你的修为一举踏入淬骨境九重。要知道你现在可还没有出生，越能穷极一生或许也无法到达这个高度。即便你是弟子，但你这开局也太爽了吧。随着你指令一下，系统融合至尊骨，另一个奖励被你提取，骤然间你只感觉体内有一股浩瀚无穷的力量猛然觉醒，胸口位置一根骨骼发出光芒，巨大能量从中迸发，你的血液在沸腾，你能清楚地感觉你的血脉正在疯狂蜕变。要知道你可是弟子，本身血脉就极为强大，但是至尊骨却能就对你身体进行改造。你在惊讶之余缓缓闭上双眼，这个过程并不痛苦，你只需要静静等待融合完成。可是你融合的动静却将外界的几个人给惊到了，你老爹老妈都能清晰地感受到娘胎里有一股神秘的力量正在复苏。小家伙又到哪出啊？老爹连忙查探一番，随后像被雷给劈了一样，神骨是半生神骨。老爹清楚地感受到你的胸口处有一块释放神光的骨骼，之前你在娘胎修炼吞天魔功，老妈就百思不得其解，猜测你应该是拥有什么半生神物，结果这么快就给应验了。而且你所融合的至尊骨，哪怕老妈这尊天地都没有见过，甚至也无法将这根神骨完全看透，日后恐怕还会有更多的神意。在场的包括舅舅小姨他们全都开心无比，本来他们还想如果你天赋一般，以后一定要好好保护你，可没想到你先是在娘胎里修炼，还搞出一门奇怪的功法，现在还觉醒一块半生神骨，这种天资恐怕整个大荒界也找不出来多少人。在即将融合至尊骨后，天地异象凭空出现，可怕的威压如浪潮击天，无尽神能互相挤压碰撞，异象刚出便引动八方，无数弱小的生灵只感觉突然间惊慌莫名，根本不知道这股威压从何而来。这是有大能者突破了吗？如此威势恐怕不是一般能引起，太可怕了，我现在感觉呼吸都变得困难了。许多人惊异不已，大能者本来就少，寻常情况下他们真要突破的话，一定会提前布置法阵来压制自身动静。很快有人便推演出异象的缘由，不是有人突破，是特殊体质引发的异象。一时间所有人才反应过来，这动静似乎是来自玄霜洞天，也就是天地的住所。许多老怪物彼此隔空交流，随后受到强大无比的神念朝着虚空射出，然后这些神念才刚落到玄霜洞天，便有一股强悍至极的力量突然出现。只是一瞬间，所有人的神念全部消散无形，有些老怪物当场吐血，连忙隔空传音：“天地恕罪，我等无意冒犯，请天地勿怪，老朽再也不敢了。”甚至有人直接现身玄霜洞天入口，躬身祈求原谅。这就是当今世上唯一天地的势能，天地一怒，再强大的修士也将生死道消。这一次就饶过你们，胆敢再犯，本帝绝不客气。这是来自天地的警告，他们知道这绝对不是在吓唬他们。随后天穹上的异象突然消失不见，这是天地动用神通掩盖的异象。所有人也开始议论纷纷，到底是谁觉醒了特殊体质？后来有人想到，天地跟虚空圣祖的孩子还有不到半年就要出生了，这该不会是那么还没出生的胎儿吧？虽然有些匪夷所思，但这毕竟是弟子，有什么奇遇也都能理解。于是无数流言蜚语开始传播，号外号外，天地的孩子在娘胎里觉醒了特殊体质。许多大佬都已经开始提前备礼，等待弟子诞生之日要亲自上门恭贺。而此时你老爹有些开心，这下全世界都知道他林虚空的儿子如此不凡。时间如流水快速消逝，距离异象已经过去了五天，你能就每天都在娘胎里修炼，这次你要完成系统的新任务，达到淬骨极境。老妈发现你在不断的淬炼自身，有些期待你能在两岁之前突破淬骨极境。听到这话的你陷入了沉默，系统要你半个月突破淬骨极境，可老妈的意思能在两岁之前突破就很不错了，这说明按照你现在这样修炼根本不可能完成任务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利用老妈的天地本源进行修炼。只是天地本源能量极致，就算是你老爹圣祖境界想要炼化也不容易，而且你也没办法跟老妈沟通，所以今天老妈给你用天地本源洗礼身体时，就算是抢也要抢一点过来修炼，
你丝毫不担心能量狂暴。要知道你修炼的屯田魔功号称可炼化世间一切本源，天地本源那也是本源。很快你终于等到老妈的天地本源洗礼，然而你的力量还未触碰到天地本源就被搅碎于无形。卧槽，这怎么整？老妈，借你的一样一用啊。你在着急的同时伸出两条短小的胳膊不断在虚空中挥舞，老妈很快就注意到你在使劲捶她肚子，可是却不知道你要干嘛。仔细观察后发现你体内涌起一股吞噬之力，想要卷走天地本源。这可不是闹着玩的，天地本源洗礼只是从你身体穿行而过，不会在身体里有任何残留，但如果让你吞噬炼化，只要天地本源在你体内残留一分一毫，都会对你日后造成不可逆的影响。在老妈看来，你根本没有能力炼化她的天地本源，他也不敢冒这个险，可你一直闹一直闹，这老妈一时间很是无奈，顺着泥巴又怕搞出什么问题，不随着泥巴又闹个不停。思考了许久后，老妈还是决定动用一丝丝天地本源，用最精湛的控制传输给你，一旦有任何异常立刻终止。很快你的体内就出现一股强悍的吞噬之力，只是一瞬间便将那一丝天地本源直接吞入。老妈清楚地感觉到在你的丹田处此时独有一尊盖世魔王苏醒，恐怖的吞噬之力化为一轮魔式神盘，没一会功夫那一丝天地本源就被碾压成最为纯粹的能量，随后被你小小的身躯吸收干净。老妈连忙检查你的身体，发现你的灵力比之前壮大了10倍不止，甚至连肉身都得到了洗礼，比他用天地本源给你洗礼效果更好，甚至体内一丝残留本源都没有，这怎么可能？老妈彻底被吓到了，唯一能解释的就是你修炼的功法太过变态，但是在老妈的脑海中却不曾有过这么可怕的功法记载，这得是什么级别？不过想到是半生神物，想来对你应该无害，等你出生一定要让你把完整功法说出来，到时候自己再仔细研究一番，看看是否对你身体会造成影响。现在既然你能炼化天地本源，老妈便不再畏手畏脚，开始催动天地本源让你进行修炼。催骨精是一个让肉身不断蜕变的过程，所以修炼出的灵力只是用来洗礼自身开发潜力，只要达到108000斤就算彻底踏入催骨极境。有老妈的本源帮助，只是几天的时间你就突破到了70000斤大关，照这个速度进行下去，半个月达到108000斤并非难事。可你不知道这对老妈的消耗有多大，本源之力乃是修炼者作为核心的力量，一旦损耗过度，短时间内很难弥补。之前给你洗礼身体只是在你体内走一圈，最后本源之力还会回到自己身上，但现在是被你直接炼化，哪怕是天地级别，这些天对你的帮助也让老妈有些承受不了。你也感受到老妈有些疲惫，心里犹豫要不要放弃这次启动的任务，而你停下的样子被老妈察觉到。小东西，不知道你能不能听懂我的话，你放开手脚去修炼，不用担心我，这点消耗对你良心我只要几天就能恢复过来。你握了握了小拳头，不再有过多顾虑，全身心投入到修炼中。老妈为了全力配合你，开始大范围吞纳天地灵气来恢复自身。可如此一来，玄霜洞天上空出现了一个恐怖的灵力漩涡，所有人都猜到你在为胎儿淬炼肉身，只是如此大的动静，看来第一次绝对是一位逆天之辈啊。老爹全程帮不了任何忙，正是心疼老婆以及期待你的降生，加油啊我的儿。